的金奖，杰出的团队社团，我们的让呼吸成为你最享受的事。介绍一个世界冠军产品鼻舒眠，好处是它很轻很小，但是它可以让你呼吸更顺畅哦。来，我们现在知道说你需不需要这个产品？它这个产品主要功能就是让你的鼻阀这边撑住，呼吸更顺畅。那你需不需要呢？首先用棉花棒测试就知道啦。拿出2根棉花棒，然后从鼻孔的地方伸进去，到你觉得最舒服的位置的时候撑起，然后吸气。如果你呼吸有变顺畅，代表说鼻舒眠对你有帮助哦。接着你从鼻小柱的位置捏紧你的棉花棒，拿出来，你会得到一个长度，这个长度就是适合你所需要的鼻舒眠的尺寸。快记下来吧，试试看咯。那佩戴的时候啊，会觉得我的鼻阀跟我的鼻子有点痛痛的，这样子要怎么处理呢？首先我们了解一下鼻舒眠整体都是钛合金制成。第一个，它可以根据比如说我这里觉得有点撑住的位置，我有点不舒服，有点卡卡的，那我要怎么办呢？可以放大或是缩小，然后来调整到一个鼻孔最佳的位置。第二个呢，是我的侧边我觉得太宽，那一样我的距离一样可以调整了。你抓住鼻舒眠的侧边，然后往内凹或是往外调整你的距离，适合你的鼻孔的位置。第三个，我的鼻小柱觉得被夹到了，太痛了，那我们就把它摊平。摊平之后面重新塑形，然后塑形到你觉得 OK 的位置，然后再做佩戴的动作，你就可以解决上述3个问题咯。试试看吧。